大家好，本节课我们来学习一下如何使用渐变工具来绘制七色彩虹。首先，我们这里可以选择渐变工具，然后在这个渐变预设里面选择这种透明的彩虹渐变，新建一个图层，按住 Shift 键不要放，拖动一段距离之后释放鼠标，这样我们就创建了一条横向的彩虹。使用滤镜、扭曲、极坐标，选择平面坐标到极坐标，点击确定。此时我们的画面上会出现一个这样的彩色的圆环，按 Ctrl+T 将它放大，可以将它适当的拉长，按下键盘上的回车键，添加一个图层蒙版，再使用渐变工具，选择一种从黑到白的蒙版，按住 Shift 键不放，在这一点单击鼠标，并且向上拖动，继续修改它的这个渐变位置。然后我们选中这个彩虹，按 Ctrl+T， 适当的可以对它进行一定角度的旋转，这样我们就制作了一个七色彩虹的效果。我这里可以将它的图层不透明度设置为 30%， 使它成为一个半透明的彩虹。好，本节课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继续观看下节课的内容。